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请订阅频道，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执剑而来，不负本心，王权富贵的道与诚意的执着，狐妖小红娘，王权篇长篇剧评。一、命运的起点，背负与被塑造。王权富贵这个名字带着极重的命运色彩。在《狐妖小红娘》王权篇中，她作为道门兵人的身份登场，象征着一个被铸造的人从血脉到信念，从情感到命运，统统被提前设定与禁锢。她的杀妖的使命不是自己的选择，而是父亲和整个家族的强加，甚至连她的出生都是一场精心的设计。她的心不能自由跳动，她的思想不能自由飞翔。禁锢他的牢笼是王权家族对非人生物的偏见，是这偏见让王权家族漠视甚至厌恶妖的生命权，也是这偏见让王权家族同样漠视被设计制造出来的道门兵人的生命权。在王权家族族人们的心中，被设计出来的王权富贵和妖一样，皆是非人。从诚意的初始眼神中，我们就能看出这个角色的复杂性。他站得笔直，却仿佛负重前行；他眼神凌厉，却藏着压抑和痛苦；他执剑未到，却不知道为何物；他小心翼翼地叫一声父亲，却迅速纠正自己，像一只渴望着爱的小兽，悄悄靠近那个给予他生命的高山。可那高山回馈的永远是冰冷的命令。他是那个不能有自己的兵人，是那个不能有情感，时刻背负着使命的王权继承人。在短短几分钟的预告里，诚意用极为克制的表演，将王权富贵的沉默式挣扎展现得细腻入微。他的静不是冷，而是压抑；他的沉默不是无情，而是隐藏的对情感的渴望。二、动摇的开始，情感与自我意识的觉醒。青铜的出现是王权富贵命运中的一把钥匙，在与他的交集中，观众能看见王权富贵心境的首次波动，仿佛一个被深锁在黑暗中的囚徒突然听到了金属碰撞的声音。那是能让他从这深渊 S 水中逃离出去的机会吗？他忍着犹疑，小心地靠近，那种微妙的忍着希冀与害怕的接触，被诚意演绎的极富层次感。作为道门兵人，他被从小教导无情、无私、无我，但青铜的闯入，一点点拨开了外面的世界，外面的真实。他开始倾听内心，勇敢去爱，去逃脱这父权的牢笼，即使万箭穿心，也绝不后悔。诚意在处理这种冲破牢笼、探求真实的心境时，没有依靠台词或者依靠大开大合的情绪外放，而是用一颦一笑间的细节转变，那是眉心一点蹙，是肩膀微微紧绷，是眼神的缓缓滑动。角色的觉醒在深刻的表演中不知不觉地展露出来，让观众看得心潮起伏，久久不能安定。三、脆弱的生命如蝴蝶般在暴雨中挣扎，责任与自由的冲突。最打动人的不是王权富贵是否选择了救下那只妖，而是他是否终于能为自己做一次选择。当父亲的命令、家族的期待、道门的教义纷至沓来时，王权富贵面临的不只是救与不救的问题，而是活成别人希望的样子，还是做自己的命题。这一阶段，诚意展现了极高的表演控制力。他没有过度情绪化的演绎挣扎，而是用冷静的、近乎沉痛的方式，表达一个人从内心决裂到破碎到自我修复的全过程。他不崩溃，但你能感觉他心在滴血。他没有呐喊，但他身上的沉默比喧嚣更震撼人心。那种即便在孤岛上也要自渡的意志，在诚意一双悲悯却坚定的眼神中悄然生长。四、破茧成蝶，重新定义自己的道。剑指本心，这四个字既是王权富贵的觉醒宣言，也是他对道的重新诠释。他终于明白，真正的道
不是顺从命运，没有自我，而是看清自我，勇敢前行。他选择了守护，也选择了爱。他愿意承担责任，却不再顺从安排；他愿意心怀众生，却不再压抑情感。那一刻，他不再是一个兵人，而是一个完整的人。这一转变之所以如此动人，是因为程毅从始至终的表演都充满隐忍式的进化，没有突兀，没有断裂，每一个小细节，每一次眼神转变，都为最终的爆发蓄积了足够的张力。他不是在演绎角色的变化，而是将肉体让给角色的灵魂，陪伴角色一起成长。5. 程毅的演技藏而不露，感人至深。程毅演戏从来不靠浮夸和用力的情绪击打观众，而是用一种几乎角色本人都不知道自己在改变的方式，让观众感知人物内心的风暴。他表达悲伤，不是只有嚎啕大哭，也有默默的滴泪，还有忍住眼泪淡然一笑。他表达爱意，可以是默默无声，只是深情的注目，也可以是只要你幸福，我也可以放手祝福的灿烂微笑。他的决绝不是破坏，不是嘶吼，而是平静地说出本心可见。每一个瞬间，他都让我们相信，这不是一个在演的角色，而是一个真正活着的人。在这个讲求爽感与快节奏的时代里，程毅选择以缓慢、深沉、层次丰富的方式演绎角色。他对角色的礼节与尊重，对表演的敬畏与信仰，令人肃然起敬。而这份诚意也穿越屏幕，深深地感染着每一位观众。结语：真正的主角是自己心中的光。王权富贵的故事不只是一个奇幻故事中的主角逆转命运的轨迹，更是一则深刻的成长寓言。我们终其一生，不是为了取悦命运，也不是为了完成他人的期待，而是为了找回那个真正的自己。而程毅正是用一身沉稳，几分清冷，几许柔情，将这段修行之路演得动人心魄，浸润人心。他用演技证明了什么叫静水流深，他用角色告诉我们什么是本心可见。愿所有像王权富贵一样挣扎的人，都能在风雪中找到自己的光。也愿所有深爱角色的演员，像程毅一样，把光带给观众。狐妖小红娘，王权篇不仅是一部剧，更是一场灵魂的觉醒之旅。